各位股友好，摩根堂股票摩根 Stock Talk， 今天是10月8号，礼拜五啊。今天美国三大股指都是跌的啊，罗素2000也跌，那么道琼斯跌了0.03%啊，相当于平盘。我们可以看这个地方，大半部分时间道琼斯都是在水上啊，只是收盘的时候微跌啊，属于平盘吧。那标准普尔500跌了0.2%啊。大部分时间，标准普尔500是在水下的啊，那也还好，跌的不算多。纳斯达克跌的多了一点，跌了0.5%。那纳斯达克大部分时间都是在水下。那么罗素2000呢，跌了0.76%，也是啊，大部分时间都在水下。那今天主要的跌的原因呢，这个华尔街也给出了理由，说股票跌是9月份的 payroll non-farm payroll missed estimate， 就是没有达到预期。那么今天的石油价格基本上是大涨，涨了1.65%啊，来到了80块左右啊，一个 barrel 啊，越来越贵了石油啊。黄金今天跌了0.11%，黄金最近一直低迷啊。那低迷的原因，一个是美元最近比较强势一些，这是 US Dollar Index 美元指数，大家可以看到1年的曲线是最近这个半年呢是步步高啊，但是你看它5年的曲线呢是在比较中间偏下的位置啊，实际上呢还对股市不会产生太大的影响。现在目前为止对黄金产生了很大的影响啊，导致黄金价格低迷了一段时间。这是今年 year to date 的曲线，看一下啊，它是从5月份开始，现在是10月份啊，那么一直是比较低迷状态。另外一个呢，就是美国的股市呢，可能没那么弱啊。大家呢，虽然股市最近都是调整跌，那么最近这段时间的黄金弱啊，是大家不看好黄金，可能还看好股市呢。10年国债的 yield 继续大涨。今天涨了2%啊，那说明是不是一部分资金卖掉了棒的去买了股票了啊？那最近的 Bitcoin 大涨，那是不是卖掉债券的另一部分钱买了 Bitcoin？Bitcoin 又重新站到了5万块以上。Bitcoin 前段时间在5万块以下呢，蛮长时间。看看它1年的曲线，似乎是在 consolidating， 似乎是在巩固啊前面这个大涨的结果。那么9月份呢，股市一直是跌的，黄金价格都比较低迷啊，石油价格涨，国债利率涨， Bitcoin 涨，综合这些因素加上通货膨胀问题，下个礼拜3就要公布 CPI， 目前影响股市的各种因素很多啊，还有这个两党谈判当中的debt ceiling limit， 就是债务上限的问题，再加上股市的技术性啊，这需要一个综合的分析。那我们现在去分析曲线，最后呢，我再给一个综合的分析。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曲线啊。上个礼拜我对这个礼拜股市的预测，我说呢，这个礼拜要有几天的涨啊。可能股友们心里就犯嘀咕，这个摩根国预测的也不准呐，他预测这个礼拜要涨几天，怎么礼拜一就开跌呢？结果礼拜二、礼拜三、礼拜四是涨的。不知道礼拜一股友们有没有趁低买入啊？涨到礼拜四这个高点呢，纳斯达克就涨了4%。不过这个涨呢被推迟了一天啊。但凡你的预测呢不能那么100%的准，大概准啊就可以了。介绍给大家一个不常用的，但是又非常重要的大盘指标。那这个就是 NYSE Composite 啊，纳斯达克我们知道是电子版的交易所，那么纽约证交所呢就叫 NYSE， 它也有个指数对应于纳斯达克，这是纽约证交所3000多个股票的加权平均指数。我们看到这个指数呢，礼拜一也是跌了一下，礼拜二、三、四、五真的连涨4天啊，更能证明我对这个礼拜的预测还是比较准确的。这是道琼斯曲线，礼拜一也是跌了一下啊，礼拜二、三、四都是涨的，整个这个礼拜也是涨的。
道琼斯这个礼拜还涨了1.22%呢，对于道琼斯来讲，涨了1.22%的话是蛮多的。这个是周线图，而且这个日线图长得很喜人啊！你看它的 MACD EMA 啊，下边这个 EMA 线，它已经在礼拜三的时候就实现了黄金交叉。那么这个低点比前面的低点高，那么这个礼拜一的低点到礼拜四的高点，这个反弹的幅度也很高啊，达到3.5%。那礼拜五这个横盘震荡的这个意思呢，也是要继续向上升。那道琼斯这一波的下降，从曲线上看也比较完美，这是一个5波的下降，1、2、3、4、5。那纳斯达克按这个礼拜来说呢，就只涨了0.09%当然涨了0.09%也是涨啊。纳斯达克的日线图还没有实现黄金交叉。我们再看看 QQQ 这个礼拜涨了多少啊？涨了0.27%啊。看来科技股这个礼拜涨得比较少。科技股礼拜一跌得比较深，从这个深度，科技股这个礼拜反弹了多少呢 ？QQQ 从礼拜一的最低点到礼拜四的最高点大涨了4.4%。虽然 QQQ 这个礼拜只涨了0.27%，那纳斯达克更有戏剧性。这个礼拜按周线图的话呢，它只涨了0.09%。但实际上，从这个礼拜一的最低点到礼拜四的最高点，它涨了4%，这个幅度也是相当大的。那纳斯达克呢，这边走了一个等长的 ABC 啊，那么这个 A 跟这个 C 呢，基本上是等长啊，这是标准的 ABC， 碰上了上升通道的下沿就往回弹，而且这个弹的高度也够可以。今天的回跌似乎来补昨天跳高这个空缺，而且今天跌的幅度只有0.5%幅度也不大，大概率的下个礼拜我认为还是可以继续向上升的。这是标准普尔500曲线，标准普尔500看这个样子已经走了一个 ABC， 不过这个西腿如果现在就向上的话呢，就比较短啊，这个西腿就比这个 A 腿短。那标准普尔500的MACD EMA 呢，在今天也实现了黄金交叉。那么按曲线派的分析，黄金交叉就要向上涨了啊，对不对？标准普尔500这个礼拜，这是周线图，涨了0.79%那也是相当的不错。那标准普尔500呢，从礼拜一的最低点到礼拜四的最高点，也是上涨了3.5%，跟道琼斯一样。那今天也是横盘小幅震荡，如果这一波就是要上涨的话我们已经看到这个 MACD-EMA 已经出现黄金交叉了嘛。现在我们要多找2个标准普尔500下个礼拜能够上涨的因素。我们再不妨考察一下标准普尔500的成交量这一次下跌成交量增加，那么第二次下跌成交量相对缩小，那么这3天的回弹上涨成交量适中，那么今天礼拜五的横盘震荡小跌成交量缩小，在下跌过程当中成交量缩小预示着呢它后边要继续升。再给大家多找一个标准普尔500下个礼拜能够继续反弹上升的一个因素。那纵观历史，连续5个礼拜在下跌的趋势线上呢，也不多见。去年的2、3月份的大跌是这个样子的，是5个礼拜连续在下跌的趋势当中。而这一次呢，下跌的幅度非常非常的小，标准普尔500从最高点到最低点，这一次只下降了6%，差得很远啊！这是熊市，这是牛市的下跌，因此5个礼拜在下降的这个趋势线上，我认为差不多了从这个意义上来说，下个礼拜也应该继续反弹上升那因此我的分析呢，就是下个礼拜从技术曲线的角度来讲呢，3大股指是有一波上升。但是股市不单单是由股市的技术性技术曲线来决定的，还有综合的因素。那么最近呢，美元指数涨石油价格涨，黄金价格跌，国债利率升，比特币升值，尤其是还有正在谈判当中的联邦国债的上限，
还有下个礼拜三有 CPI 数据，9月份的 CPI 数据和联储会开会的 minute。联储会每一次开会都要对 CPI 的数字进行审核，有没有通货膨胀，要不要加利息啊？所以下个礼拜三又是一个考验。如果 CPI 数值太高的话，联储会可能会提前提高利率，这个对股市将会是一个重磅的炸弹。所以目前股市的综合的负面因素比较多。我的美国股市101课程里边有讲这些，从10个角度从10个方面来分析美国股市我把它称之为10大秘籍欢迎大家来上课这个课程是初学者必备老手必读必学的一个课程那老手要总结提高嘛，也是需要进行理论的总结，各种分析工具也要熟练运用。因为联储会的会议是礼拜三出结果，最起码礼拜1、2呢，股市似乎还是可以升。但就下个礼拜这一个礼拜来讲呢，因为时间还是比较短那国债那个上限的谈判呢，也是在后边的。那么油价涨黄金价格跌，那么10年国债的利率涨，那贝塔康的涨都是在持续过程当中。就一个礼拜来讲呢，不会太大的影响这个股市倒是呢，礼拜三的这个因素要重点考虑因此我认为下个礼拜最起码礼拜一可能有会上升，然后礼拜2、3犹豫一下如果礼拜三公布的 CPI 数字跟上一次差不多都是0.3%左右，那联储会就不会太快的提高利率那样给股市呢短期来讲，下个礼拜来讲就提供了一个上涨的环境因此我的判断，下个礼拜美国股市上涨的几率还是挺大的。报告大家一个好消息，我的会员网站开通了，网站的地址是 morganstocktalk.com， 大家可以到那边注册一个免费的会员里边有很多的信息，有盘前盘后分析。如果你要加入101 VIP 股票会员和其他年度的会员呢101的课程和102的课程就是对你免费的。那如果你要去上美国股市101课程呢，我会给你1个月的101会员的免费。那如果你要是上102期权课程的话呢，我可以给你2个月的101 VIP 股票会员的免费。在本视频的下边有网站的链接，你要喜欢我的视频就请点赞 Subscribe Comment 好，谢谢。